对于许多中国人而言，比特币和区块链技术听上去并不陌生。实际上，在过去很长的一段时间，有许多的中国公司和个人已经在使用它们，但是他们的潜能却远远没有得到完全的发挥。去年年底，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特别强调要大力推广区块链技术，这也给这一充满潜能的市场打了一剂强心针。那么， 比特币和区块链的未来在哪里？我们又该如何好好的利用它们？我现在身处的这个打点创新营吸引了来自全国各地的人，他们聚集在这里，希望来探讨这一系列的问题。 比特币的 TPS 为什么 BSV 能够跑到非常高的性能，是因为它特别的简单。开发者、公司都是 BSV 阵营有力的战友们。我们做产品很像真的像做一道菜，就是用户真的只关心你菜好不好吃啊。我就想知道为什么会选择区块链作为您的业余爱好。因为我自己是一个，就以前是一个做技术方面的人啊，做开发的。 那么区块链这是一个技术上的一个突破吧？为什么这一次愿意来打点创新营进行分享？其实我之前就跟哲明说过，我说国内 BSV 圈内缺少一个沟通的机制，大家都在闭门造车，但是缺乏沟通。 对我现在所参加这个打点创新营有更多的了解，我现在要采访一下我身边这位美女，也就是比特币协会中国经理 Liz。 我们都知道这一次的打点创新营是打点钱包和比特币协会共同举办的，那么当时为什么想要举办这样一个活动呢？ 首先呢，我们能看到过去的几个月里，BSV 的这个开发社区里，中国的开发者变得越来越活跃，而且中国的应用也在层出不穷的出现，然后所以我觉得时机已经到了。是什么让您想到要举办这一个打点创新营？我们能够和开发者进行一些充分的这个接触，以及让更多的 BSV 之外的开发者能够了解到BSV有多么优秀。 两天的时间，打点创新营便涵盖了比特币和区块链的方方面面，而所有参与者也很显然对他们充满着激情，并且相信在未来的十年，比特币和区块链会有更好的发展。就开头您在演讲当中有说到，您认为在2020年 BSV 会有很好的发展，为什么这么说？比特币的这个作为区块链的这个代名词。 那么会有越来越多人因为这个习大大的号召，然后关注到我们区块链，关注到这个比特币。所以到时候你就能看到有很多现在被限制住没法用现有脚本来实现的一些系统，或者说应用和功能点嘛，到时候就可以用原生的比特币脚本来实现。我相信，在将来中国也会是比特币技术大规模应用的一个先驱型的，所以我对未来充满期待。